这首泉州人耳熟能详的歌曲《蓝蓝泉州湾》，词作者正是眼前这位泉州文化人陈志生，人送泉州第一炮。炮在闽南语中有宣传鼓吹之意，陈日升先生没少为泉州城市宣传鼓与吹，但他更为人称颂的是推动南音进课堂。从1989年开始，至今已经32年了。作为历史文化名城，为我们的祖国保留这么一个宝贵的东西，难道我们一代一代不应该努力把它传承下去吗？最早是我们那个老市长王金生，他是个归侨，他对我们这个泉州地方的这种非物质文化的项目非常的重视，所以在他那个时候，在80年代初做了2次的全国性的南音的学术讨论会。那个时候我还在当记者，我去旁听，那些都是全国的权威啊，说你们这个南音怎么重要，什么哎这么重要，我们自己不知道，哎这个。放在我的心里，哎，怎么恰巧我来当文化局的干部？好，我这个我不抓，还谁来抓？是吧？肯定要跟他干起来。你要知道，南音这个东西在推广的时候，从来没有人反对的。因为什么？那些我们本地话叫行李老道了。好，这个做得非常好啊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。海外华侨非常支持，两方面的力量，再加上我们抓起来，老师配合，文化局文化馆配合，所以在全国我们在这一点上是跑在前面的。那个时候还没有提高到什么非遗啊，什么世界性的，没有这个觉悟，就觉得自己地方的这个民族音乐非常的优秀，啊，怎么样传承的问题，大家一致说应该从小学抓起。孩子从小接受这个音乐，在他的脑海里面打下一个烙印。其实他这个南音就是什么？我们泉州所有的非物质文化重要的一部分的基础。我怎么说？我们的梨园戏，我们的高甲戏，我们的提线木偶，我们的掌中木偶，还有我们的打成戏，他的唱腔都是南音的为基础吧？这个母乐嘛，这个孩子从小就学这个。他长大，他会爱听爱看，哎，你看这一个男人抓起来，就为我们所有的地方的表演艺术培养的观众基础、非遗的基础。这里面还有一个规则，他唱腔一定要用泉州方言，所以联合国教科文批给我们这个事宜啊，他括号。泉州方言，你看这个厉害不厉害？所以你说我们这个非遗的传承，除了南音这个项目，还连带着一个方言。一个地方的方言，如果你站不住脚，慢慢你就灭了。所以我们历史文化名城啊，不是光东西塔，也不是光洛阳桥啊，还要有一种非物质文化非常强大的，我们这个城市才叫做历史文化名城。现在我已经是全退了，但是我的心里还有着南音，我听到他们在延续我们这个民族的音乐，就非常高兴，就不知老之将至啊。